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王老师。今天呢，要来处理一下这台冷气的问题。这台冷气呢，是一台老的日立冷气。那之前我把它拆开来重新洗过。那现在呢，这台冷气有一个问题点，就是它打开的时候，那这台冷气在运转的时候呢，你会听到它这边的马达有一个噪音。那这个噪音呢，听起来蛮不舒服的，所以我在想，看有没有办法可以解决。那话不多说，我们就直接把它拆开来，等一下把里面那个马达拔出来，看一下能不能把它修复。哎呀，上次在淘宝买这台冰箱，用了1个多月啊，感觉还蛮好用的啊。看一下这个冰箱里面有什么好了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不就是龙剑冰棒吗？太好了，夏天到就是应该来一支龙剑冰棒。哇，搞了半天，终于把这拔下来。好，先来去换一下里面的轴承吧。我刚才终于把那台日立的冷气内机拆开来了。那等一下可能顺便洗一洗吧。不过今天这个影片的重点是这一颗马达，因为这个马达会产生异音嘛，所以我等一下会把它拆开来换里面的轴承。那它应该是这个轴承，就是已经老化了，所以我买了一个新的轴承，不知道合不合，等一下拆开来看一看。这怎么拆啊？研究一下。Hello， 这是刚刚拆下来的日立室内机的一颗马达，然后型号在这边。这是一个老的冷气的室内机的马达，蛮难拆的话，我找很多网上资料，后来有找一些资料，那他是说从这边的上面有这种开口的槽，从这边用1字起去屌，就可以把它屌开。它是用粘胶粘上去的。那我刚刚已经尝试过很多1字起，后来去屌它，后来刚刚终于被我找到把它正确打开的方法。那我现在就分享给大家知道，就首先你就先有一只这种小只的1字起，那在这里有一个有凹槽的洞，后来从这里把1字起伸进去里面，后来往上像杠杆原理这样子往上搬。就可以把它搅开。好，那现在这个洞就被我搅开了，越来越大。那你就可以听到那个胶撕裂的声音。那这里搅开之后就比较简单，就可以在旁边这样慢慢搅。那重点就是这第一步。那这个胶撕裂的声音听到了，就代表说它里面的胶已经慢慢脱胶了。那你就四周围每个地方都给它往上顶一顶，让那个胶可以正常脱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我们等一下装回去的时候，应该也是要用胶去把它粘回去吧，因为这个最好是要密封吧，要不然下次又漏水进去就完蛋了。好，那这是我开盖的方法，因为这颗马达也很旧了，应该有个10来年吧，我也不知道能不能修好。后来它这个异音主要应该是轴承的问题，那这一次就是买轴承想说来换。OK。应该这个地方把它顶进去，再给它多一点杠杆原理。OK， 应该是完整可以打开。OK， 打开了。那主要是看这个地方粘住，那个胶粘住，看一下有没有受损的地方，应该是电路还蛮完整的。换接之前呢，我们先给它换一点锡，就是把它旧的锡先融化，还把我们新的锡烫上去。OK， 那吸到这里已经大约吸的差不多了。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
慢慢把它这个电路板拔起来。好，因为它这个可能还没有完全脱洗，所以要给它一点温度。好，花一点时间，终于把这个电路板拆下来了。它这个控制板啊，哦，我刚发现它这边有做一个按扣，没关系，这个已经被我拆下来了。接下来就这轴心了，这轴心只要往外拔就可以了。好，那这是我拆下来的这个轴承中间。那等一下我们是要换这两个培林嘛？那这培林它上面其实有印型号啦，就是608粒 ，A B C D F G 那个最尾端那个粒，好，608粒。那我有在网上面预先买好的2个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们要用特殊的工具把它抓出来。那这个特殊的工具，我之前拆洗衣机的时候就已经有买，就是那个3爪。好，就拿一下。那这边有一个 C 型夹，后来这个 C 型夹就是这个轴承，到时候要装上去会推过去的位置。那因为有2个轴承啊，所以我就先把2个都拔出来吧。刚刚改造了一下我这个3爪，用砂轮机把它切薄一点，终于可以塞进去这一个小细缝里面，把这轴承拔出来了哦。刚才用砂轮机切这个，要不然真的塞不进去。OK， 拔出来了。它这个轴承是要直接把它压进去的。那压的方法当然有很多啊，也许可以这样手直接压进去。不过我在网上面看到一个比较好的方法是用吸夹去压。那我刚好这边之前有做铁工，所以有一个吸夹，我们就直接用吸夹压。那相信吸夹压也是比较稳啊，因为它跟刚才那个3爪是一样道理。还有就是慢慢推进吧，啊，靠这个把它一直转，推到吸夹的位置 ，OK， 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子这轴承就装好了，很丝滑 ，OK， 这样没问题。然后换另外一边，那另外一边这个要把它装上去，因为这有凸出来，所以我们还要找一个辅助工具。我刚刚在下面找了一个这个套筒，那因为它是套筒是中空的。所以我们就把它放到这个轴承这个轴中间，后来再用这个吸夹去把它夹紧。好，那现在装回去，装回去的方法很简单，就是怎么拆怎么装。好，那我现在已经把它装好了，转起来是非常丝滑。OK。那我等一下先来测试一下，看一下这一颗马达有没有被我拆坏。如果没有被我拆坏的话，我就在这边打实力控，打一圈好了。好，那我刚才已经把这个马达边边用实力控弄了一圈，应该不会进水。现在转起来，听起来是没有声音，不知道，等一下上电就知道。现在来测试一下这个马达，看有没有什么噪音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把这台冷气装回去吧。那装之前呢，我可能先做一下清洁。那清洁好之后就直接装。
OK， 现在已经把这台老日历组装好啊！哇，真的装这台冷气有点累啊，里面零件实在太多，因为它里面有自动清除除尘的那个系统。现在我已经把这台日历冷气的轴承换新之后呢，它异音现在已经消失了，恢复到刚出厂那时候的样子。冷气吹起来也蛮凉的。看来又可以再战10年啦！赞！好啦，这一部影片先拍到这里啦，谢谢你的收看。如果你喜欢看类似这样子的 DIY 居家影片的话，欢迎订阅、按赞我的频道。我是王老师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